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听众朋友，你已经买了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第2本，来自新核发新地的这本热腾腾的食谱了吗？如果你很爱吃鱼，如果你想给你的小孩子吃鱼，如果你想给你的老年迈的父母吃鱼，都请你们一定要赶快去追上这本书。在1个多月前呢，新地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跟大家分享他自己在家里怎么样吃鱼的一些经验，怎么样处理鱼的一些方法，大家都听得不过瘾，我也听得不过瘾，所以今天再度邀请新核发的新地来到超级美食家。新地先跟听众朋友问好。大家好，我是新核发新地。好，先回答听众朋友第一个问题，为什么新地要叫新地，而且是大猩猩，大猩猩的猩？你知道我在现场做大猩猩的动作，很简单。就是因为我的个性就你知道，像男生嘛，就像猩猩一样大辣辣的，所以就是之前在日本读书的时候呢，就是同学就故意介绍我的那个中文汉字，就是星星的星，弟弟的弟，因为我英文名字是新地。这样子，对。可是大家如果有看到有追到新地，就知道新地其实是一个娇滴滴的小姑娘。而且呢，我上次碰到新地，我就问说：“新地，你是不是更瘦了？”这次我问新地，你是不是又瘦了？没有啦。没有吗？真的吗？真的没有。天哪！你知道每次看到新地就讲说这是渔家女儿对不对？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新地这次出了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第2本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买到第1本哈？这是第2本，同样是由幸福文化所出的。在这边居然你用了一个东西叫做新地流，这个流是流水的流，就是一个流派的意思。新地流有具体的解释吗？新地流就是什么都不会，想什么做什么，没有局限的。新地流就是什么都不会。新地经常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来分享他们家吃鱼的方法。我印象很深刻，有一次新地呢跟大家分享他在家里他妈妈怎么做鱼给他吃，对不对？我记得那一集很精彩，因为那一集呢其实是在过年前，大家就可以知道呢，出生在渔家的一个小女生，她怎么样看她的上一代，还有她现在怎么样把这个吃鱼的东西引进到她自己的家庭里面。新地这一本其实等了一段时间，对不对？对。就是第1本是2017年嘛，对，那今年是2019年，大概2年的时间这样子。而且我看你都有，你知道，陆陆续续、持续不断都用 FB 发表一些鱼的尝试，对不对？还有当季鱼的一些种类，让大家能够认识台湾当季鱼货到底是什么，对，开始有概念，对不对？对。我现在要吃白鲳鱼有吗？现在没有，现在冷冻有，冷冻是一定有，可是这个季节就没有，就是现流的台湾本港的是没有这样子。对啊，你知道，就像有人一年四季都想要吃菠菜，我想这也是不太可能，对，是不是？对，等于是大家都不认识。那我们今天就从当季现在到底要吃什么开始。现在就是时期到的话，大概现在就是4月初过后就开始慢慢小卷会出来这样子，然后一直到5月飞鱼，然后青鱼、鬼头刀都是这个时候的鬼头刀也来了，这样子，对。哈哈，因为大家有没有跟新核发买过鱼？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哈。可是呢，新地都送我很多鱼，我自己也没有花钱买过新地的鱼。可是呢，我透过了新地送给我的鱼，我开始感觉到台湾的鱼有4季。对，对不对？对，而且台湾有一些鱼，这些鱼是你在菜市场里永远都看不到的。应该是说，因为有一些鱼，它就是没有人知道怎么吃，也没有人愿意去就是花时间去讲这个东西。那慢慢的，它价格便宜了，就是你知道，一到渔港可能就被弄成下杂鱼货。对，这我是觉得很可惜的地方。其实很多鱼是，比如说像四破鱼，也是差不多这个时期可能就会有的鱼，就跟竹夹鱼一起。对，其实它也是一种竹夹鱼。那像以前那个四破鱼，就是会把它撒沙，然后晒干这样子。可是新鲜的四破鱼其实真的很好吃。可是我现在看到菜市场，大家也都是撒沙放在那里啊。对，因为大部分都是撒沙。对，那像如果说我们家在吃，我们就可能会煮红烧米酱，对，这样子去做一个料理，这样。其实这个鱼因为吃破鱼很便宜，是，所以它现在慢慢变成其实是很多就是鱼饵这样子去，比如说去给鱼吃。对对，这我觉得很可惜，因为它其实体型不大，可是它鱼刺比较多。那对一般人来说就觉得这就是一个困扰。
我其实还有一点百感交集，因为我记得在以前于达人李家亮还在的时候，李家亮大哥有一次就来我们超级美食家来讲四破鱼，我还记得他那时候就在讲四破鱼到底要怎么吃，而且呢我还记得印象很深刻，四破鱼其实如果是熟的话，它一挤自己就裂开，对不对？对，它自己就有自己的一个纹路，对，是不是？对。好啦，辛蒂，我们今天就教大家吃便宜的鱼好了。好，我们来讨论四破鱼。我们在菜市场现在找得到新鲜的四破鱼吗？好像很少。你们家有出新鲜的四破鱼吗？我们家就是因为爸爸渔船他有抓四破鱼，所以他在海上就急速冷冻起来。那大部分的就是管道销售管道，它就是直接会跑到当鱼饵去，然后或者是原料出口到国外去。等一下，当鱼饵是什么意思？就等于是他会去钓鱼店吗？就是鱼饵像那个东港那边，他们有一些尾渔船啊，或者是不是给一般人钓鱼对，或者是有一些鱿鱼，我不晓得鱿鱼有没有用到，但是就是这些渔船，大型的远洋的渔船会来买四破鱼的鱼，所以他们会处理成什么样子？会把它切碎吗？还是就是新鲜，然后切一块一块的这样子。对。那所以你们现在还没有把新鲜的四破鱼当作是一个商品吗？以前有过，结果呢？卖不好。对，消费者看到四破鱼就昏倒了。你怎么没有给我煮熟？然后再来就是为什么没有去处理它？就是说四破鱼为什么跟秋刀鱼一样？为什么没有？因为像我们其他鱼都会帮客户做3去嘛，就是去鳞、去鳃，然后去肚。那为什么四破鱼没有？它没有鱼鳞啊，我记得它滑滑的。对，因为它滑滑的，应该是说它有鱼鳞在捕到的时候，它的鱼鳞很容易脱落，就跟白鲳鱼差不多的意思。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像爸爸他抓的四破鱼，他会去有一个很关键的地方，就是说，因为爸爸会知道他渔网是什么时候下的。那像渔网在比如说凌晨4、5点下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因为鱼的肚子，它傍晚吃的东西，前一天傍晚吃的东西，肚子里面的食物已经消化干净了，所以空了。对，所以这时候它的肚子是干净。然后四破鱼的内脏跟秋刀鱼一样，就是它的消化器官，应该是说肠道很短，所以它的内脏很干净。所以这个时候我就不处理它。可是朋友买到的时候会觉得说，你怎么还带着肚子啊？对，那其实原来是这个意思哦。对，其实它的肚子如果是干净的话，其实吃起来就很清干。等一下啊，可是问题是，辛蒂，我有可能有买到肚子还有东西的四破鱼，有啊，那它吃起来是什么味道？它就很腥吗？它就会，人家说的就是像我们台湾人说，就是说破肚假兜，会说假兜，就是它肚子里面还有没有消化完的食物，所以它可能发臭就会从肚子开始。然后像比如说一般在就是外销在很会买鱼的行家，他们是不买假兜的鱼，因为这样会重量。话叫假兜。对。还有吃重的问题。对。我不知道四破鱼的学问这么大听众朋友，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我昨天有去北投市场，我有拍一张四破鱼的照片，可是我因为看到我没有办法辨识它是生鲜，你知道还是煮熟。好，来，直接开始，我给辛迪看。好，第2段7分钟来3、2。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我相信听众朋友呢，追上了超级美食家，就发现你的生活多彩多姿。因为呢，即使是四破鱼，我们家呢新核发的辛蒂都可以给大家破解。他就让我忽然间想到，我几天前去了北投市场，我在北投市场看到了有人卖四破鱼。因为呢，我记得于达人李家亮李大哥说，在菜市场里面曾经有，比如说他们有分生熟，就有人专门卖的是新鲜鱼，有人专门卖的是熟的海鲜，比如说刚刚讲的小卷，他会把它烫熟，对不对？甚至腌盐。那可是呢，像这种熟的鱼摊越来越少。我现在给辛蒂看我在北投市场所拍到的四破鱼，我先给听众朋友看哈。我们今天有录影上传到 YouTube 去。辛蒂，你可以辨识这个是煮熟的吗？还是它是新鲜的四破鱼？这个，你放大看，这还是它不是四破鱼？这个是新鲜的，然后它是冷冻的，真的就是冷冻再退冰，怎么看鱼冷冻？大家看到鱼冷冻退冰就说这是现流的。这个好像又有烫熟，有烫熟，因为它眼睛。因为我觉得他们应该不敢卖生鲜，对不对？这个好，这个有稍微，这个应该是表面是不是有稍微
撒鬼这样子。为什么四破？破鱼一定要撒鬼呢？为什么传统一定要撒鬼？因为四破鱼跟青鱼这些鱼是一样，就是它是一个因为它的油脂度其实还蛮好的，然后它很容易就腐坏，所以撒起来它就是瞬间那个鲜度可以比较维持嘛，就可以把它维持住在那个鲜度。所以等于是传统大家在讲四破鱼的时候，在菜市场买的都是熟鱼啦，比较多现在是熟的，然后就是放盐巴嘛，然后把它烫过这样子撒起来这样子。对。可是问题是四破鱼在台湾值得推广吗？它的量？它的量其实我觉得不少，然后也很值得就是去吃，因为它就是跟青鱼跟秋刀鱼一样，就是它是有血河的鱼，然后它的就是 DHA 跟 EPA 其实含量都还不错。然后听到有血河的鱼，并不是代表它腥啊，对不对？就是它因为它是在表面上面油嘛，所以它皮肤会有一层黑肉嘛，那就是黑肉就是有那个特别的味道，那个叫做它的特别的味道，不叫做腥味。对。而且就是大家每次都在讲说，我要多吃沙丁鱼啊。因为外国人说沙丁鱼啊，你知道就有这些什么 DHA 什么的，可是你知道台湾在地的鱼本来就有很多鱼也富含这些营养成分，是不是？对，大家知道了吗？如果你爱吃四破鱼的话，这个鱼就会被你振兴起来。我可以这样讲吗？可以，就是像以前妈妈的时代，就是因为你知道，就是我阿嬷的那个时候啦，就是她比如说煮那个月子餐给我妈妈吃的时候，是用四破鱼去煮麻油。人家会不会觉得她虐待你娘？不会啊，因为那时候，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很好的蛋白质来源，然后又是鱼这样子。那我们现在如果在菜市场，就比如说我有讲说我在菜市场看到这种已经撒鬼的四破鱼，要怎么吃？它还好吃吗？我觉得它应该还不错吃。怎么吃？然后我觉得可以，第一个可以回去一样用红烧的方式，可以去做这样子，就是姜丝，然后酱油，就是稍微煎过，然后就放酱油跟姜丝下去煮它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方式，我觉得也可以用烤的，就是对，用是熟的嘞。对，那你可以再去就重新加热，或再把它烤出一点表面的香味这样。然后你可以把鱼肉剥一剥，然后捏饭团给小朋友吃，这也是一个我喜欢这种。对，这也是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如果你就是害怕小朋友不会挑刺，可是这个鱼其实是很好，对比鲑鱼啊、鳕鱼都还来的，就是营养价值比较高。那如果是我会用这种方式给我小朋友吃四破鱼这样子。对啊，因为老实讲，我因为辛蒂经常邀请辛蒂来我们超级美食家，我自己也因此爱上了台湾的煎鱼。就比如说对于这个红肉鱼，对于这个血河比较多的这个鱼的风味，我自己经常就比如说经常吃的方法也是，就是我会把它弄碎，对不对？对，给小孩子吃也好，还是我自己做鲔鱼酱，我觉得它的风味都跟我在开罐头吃的完全不同，对，营养价值更是不同，对，所以跟大家介绍四破鱼，还有一个观念啦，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养成。就比如说，大家在吃东西的时候，千万不要独孤一味。有的人或许会认为说，鲑鱼好方便哦，你知道，大家都在推广鲑鱼，鲑鱼我煎一煎我就可以吃了。对，你365天都在吃鲑鱼，真的很可惜。就是像台湾超市，你怎么看就是那些鱼，怎么看就是没有别的变化。这真的很可惜，因为台湾明明就是一个海岛，那为什么你超市不能像日本一样？比如说你去日本的东北那边、青森那边，你就可以看到它当地的超市就是卖当地的渔产，然后一样很多都处理好。为什么我们台湾没有？就是应该是说，我觉得这都是就是环环相扣的。还有，我觉得消费者也没有需求了，你知道，一旦大家会认为说就很便利啊，人家就比如说在一个宣传的一个状况之下，都会说鲑鱼很营养啊，对不对？然后可是没有像刚才辛蒂所讲的，我们自己就有我们自己营养价值很高的在地鱼，而且季节鱼，你不会去找，你不会吃这些鱼呢，就会慢慢被你遗忘，甚至于呢，它就不会出现在主流市场里面。没错。而且最可怕的是，人类的行为才是改变了整个大环境的生态。大家都去吃鲑鱼，养殖鲑鱼就变得很兴盛，对不对？它就没有办法达到一个环境上的平衡。就很可惜啊，台湾真的当地有很多很好吃的鱼，要多吃不同种类的东西，对，这个才是直接用行动来爱地球。好，四破鱼在哪里捕啊？我现在其实对于四破鱼，我觉得好陌生哦。四破鱼它就是其实它跟青鱼跟竹荚鱼其实是在一起的吗？在一起，因为它也是洄游性的鱼类，所以像爸爸渔船会在澎嘉鱼海域，就是东海这边，其实都可以捕得到这个鱼这样子。辛蒂，你有上过船吗？
小时候很小了。你有去到彭佳屿海域去？没有，不行，会被那个我没有船员证，是不能随便。对，我开始起心动念了。我听到彭佳屿海域，天哪！我们居然可以这么靠近这个岛屿哦！对，就是是不是？对，我没有船员证，所以不能随便跟着渔船出去。所以我也不行，对不对？对，好吧，我们要先休息一下。忽然之间，王瑞瑶冷却了。本来听众朋友有听到王瑞瑶，好，知道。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所以我不能够随行不行吗？不行，要申请吧？可以先跳海，然后爸爸检查过之后再爬上去。不是，因为它是渔船，它不是观光船，对不对？是两回事。3段，好来，3、2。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邀请到最近在幸福文化出版了第2本 Part 2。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新核发的新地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听众朋友，不管你们要不要买新核发的鱼，也不管你们会不会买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第1本或者是第2本，都非常推荐你们要直接去新核发的这个 FB 按赞。因为呢，我在这个 FB 呢，我跟上了这个 FB 之后，新核发的 FB 之后，我对于台湾的鱼有了4季的感觉。好，这就是我们刚刚一直在跟大家推广，不要只有吃你认识的鱼，好，要多方尝试，多方了解。刚刚跟大家聊的是四破有季节吗？四破就是夏天，然后一直到秋天，所以也是现在啦，对不对？对，就慢慢的会有。而且我记得在上次新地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的时候，我们用直播回答了所有人的提问。听众朋友，有一位听众朋友在之前就有一直在问说，他想要自己在家里做一叶干，到底要怎么做？新地在上次已经回答给大家了。除了这个问题之外呢，再来认识更多5月、6月的鱼种。小卷竹荚鱼。我问你，小卷、中卷有大卷吗？有啊，就是套 Q 啊。它就是小卷、中卷、大卷是不一样的季节捕获的东西吗？一开始就是小卷慢慢有的季节就是4月初嘛，那时候小卷就小小的。怎么样规范是小卷、中卷或大卷？其实应该就是说，有一个 A4 大小的盒子，那如果可以放到 A4 大小里面的，我们台海人就是这样，对不对？就是一张纸，对不对 ？A4 A4 更小啦。这样的，更小B5吗？A5还是 B5 更小，对不对？对，就是那盒子里面放得下的啊，我知道了，就是我们在那个超市里面的那个塑胶盒啦，对，那个是不是一个小便当？是不是？对，那个放得下的，我们都会称为小卷。可是小卷呢，还有分尺寸，就是1号、2号、3号、4号咪咪这样子。对，你再讲一次。我以为只有进口的干贝跟生蚝有分1号、2号、3号。我们小卷还有1号、2号、3号、4号咪咪。咪咪是什么？咪咪就很小，就是大概可能就是小拇指或者是小拇指。你们不会放生吗？因为它是一个固定的渔网嘛，那它就起来。一开始现在的时期，4月的时期就是小的。就这个季节本来就是小的。那你第2阶段再出去捕的时候，它又长大了嘛？因为它是1年嘛，所以它很容易就长到就是大话就透抽这样子。那就是小的。原来小卷长大叫透抽。对，然后再来是几号？咪咪再上去是4号，4号可能就是小拇指再大一点点。为什么会叫咪咪？咪咪因为就很小，小咪咪啊。滴咪咪啊，小咪咪啊，就叫咪咪啊。所以人家有说，人家说咪咪，我们就说，那个小卷什么 size？ 咪咪就是最小。可是我没有在菜市场里面看过咪咪。有，就是他们会通常拿来做那个很咸的，会埋的那种。我知道，对，它腌的很重。对，对不对？那个叫咪咪。原来那个叫咪咪哦。我经过这个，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又回归到菜市场里面的所谓的熟鱼摊跟生鱼摊，对不对？我们在走过熟鱼摊的时候都没有很专心，我们都会说这就是腌制的，这不新鲜的。就我们会认为腌制的东西就是不新鲜，才要拿来腌制，是这样子的概念，对不对？有时候是因为尺寸的关系，它其实是为了保鲜啦。对，保鲜。然后其实因为它的鲜度其实已经是在当下就被维持住了，所以 keep 住了。那只是说它味道被 hold 住。对，它就是盐下的比较重，才有办法在常温的时候去保存它。你知道像这个咪咪哦，像这个小卷咪咪哦，你讲到咪咪，我就想到我阿嬷。
你知道，就是在那个年代的时候，在煮白粥的时候，他就会把这个咪咪用油煸煸，哦，对，对不对？真的我也然后很喜欢。就很酥。我印象中这个咪咪是口感比较硬，你知道要咀嚼。对那因为它是一开始在捕捞上来的时候就煮熟了对的概念，对不对？对，就是因为这样子。对啊，你呼唤起又想起我阿嬷了。哦，干梅就假梅配咪咪。对对对，哎，我如果去菜市场买，我说我要买咪咪，不知道会不会被那个卖鱼贩，你知道，认为我在性骚扰他。哎，你的咪咪，他们听得懂吗？如果我讲咪咪，我觉得他们应该听不懂哎。对好，那所以等于是小卷在新地刚才跟大家介绍，光是小卷就有五个尺寸，对不对？对，就有1号、5个尺2号、寸。 3号、4号咪咪。咪咪，对可是它会变到什么尺寸的时候会看到生鲜的状态？1号、2号，其实都有哎，咪咪也有生鲜的状态。很容易坏掉啊。因为现在船上都有急速冷冻设备。哦，对所以我也可以买得到对冷冻咪咪。对，因为它现在就是说，如果我今天晚上在捕捞小卷的时候，今天如果量不大的时候，那我才有闲工夫去做分级装盒嘛，跟分级装盒。那如果我今天捕到的小卷量今天一网很多，那我当然要赶快在船上撒些，立刻处理。对，这样子我才可以保存那个鲜度。哎，我发现做渔夫好辛苦哦。做渔夫其实不是只有捕鱼，捕上来之后放进你说什么船舱里，对不对？你们是讲船舱对不对？就比如说有的是你知道放进海水船舱，有的是冷冻。渔夫还要在船上撒物件哦，就是小还要做卷的话，分级哦。大家有没有对听到？还要分级，就是分5级这样。嗯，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来让新弟教大家，我要怎么样吃小卷，还是说我要怎么挑选小卷？小卷的话，第一个就是常常会有朋友问我说：“Cindy，我买到那个生的小卷，就会问我说要不要洗它。”然后每次我就看到很多人就把它洗到皮都破了，因为小卷里面有肚子啊，要剥皮啊。可是问题是小卷很小，对不对？小卷很小，小卷大概然后我觉得可以不用剥皮，也不用剖肚，你就可以去炒它。也不要去眼睛，是不是？对啊，你可以有一种文仔鱼去头去尾还要刮鳞，是这样子的概念吗？就是其实你可以不用去它，因为你在吃的时候，其实就算里面那一片透明的那一片叫几丁质，你就算你吃进去，它还是可以被消化出来。我现在 OSK 一下，那片透明的我们都叫它骨头，你不是这样讲？它是就是专有名词叫几丁质，就是几个的几，然后丁就是甲乙丙丁的丁，然后质感的质，这样。几丁质，对对对不对？对。可是我可以讲说它是小卷的骨头，可以啊，也可以，对不对？你看我硬要把它掰成小卷的骨头，所以等于是即使像那样子的东西吃到肚子里面，它也不会不消化。不会，对不对？对，所以不要对小卷的防范心这么重啊。对，因为它很小嘛。那如果你就是直接吃，如果你真的觉得不舒服，你就像吃西瓜抽出来，你就像吃西瓜吐个籽这样子而已，你就真的不用那么费心思，就是在那边把小卷一只一只的打开。因为大家知道，如果这个小卷要炒成一盘的话，你光是洗这一盘，我想应该要洗大概40-50只吧，对不对？没有必要。那所以怎么料理呢？最快啊！像我妈妈还有我也最喜欢的料理就是爆姜，然后姜要炒到干干扁扁的这样子，然后再放小卷进去，然后再放盐巴，解冻就丢进去，对，就放盐巴，然后就这样炒，就这样，然后让它表就表才会有那个表面才有那个焦味嘛，对，就这样子，我最喜欢这样子。对呀，我也好喜欢小卷表，而且刚刚其实讲的是生鲜，我觉得即使连烫过的小卷。也都好好吃，是不是？对，好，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哦，小卷好好吃哦！我还有2段哦。来，好，准备来了，3、2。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最近在幸福文化出版了第2本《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第2本哦 ，Part 2哦。听众朋友，如果你没有追上超级美食家在 YouTube 上的影片，就可以看到新合发的新弟来跟大家分享鱼怎么吃。可是我对不起你，因为你都没有讲到这本书，你再来好了。因为呢，我现在呢一直不断的缠着新弟在问季节性的渔获。可是新弟，为什么我觉得有的时候我吃到的小卷身体比较厚，有的小卷身体比较薄呢？这个应该是跟它有没有鱼卵
有关系，因为怎么说像我爸爸告诉我，比如说像在我们基隆或者是东北角这边捕到的那个小卷，就是比较北部，那他会开比较像中国那边的那个叫什么海南岛。海南岛南海，对，那边去捕小卷，那这边的小卷就是它皮是比较薄的，比较软的，对，就是跟澎湖或者是进口的印尼那边的，就是皮比较厚，那就是它口感就会不太一样这样子。所以并没有说厚或者是薄，它是比较好或者是比较差，不是这样子。没有，就是完全就是口感不一样。然后有没有那个小卷的那个软，也是看地域性。像北部这边、东北部、宜兰这边，我们捕到的小卷是比较不会有含软这样子。还有啦，小卷的口感不是 QQ 的哦。不是 QQ， 小卷的口感是软软的，就是如果是新鲜去煮的话，它是很柔软、很嫩的，对，嫩嫩的这样子。对，不要大家都认为它都是什么弹牙 QQ， 不是这样子。好，然后就回到中卷，中卷又是什么大 size 啊？我都很难分辨的话，大中小。大概应该就是这个手掌吧，手掌。辛蒂把他的大拇指跟中指张开，你知道差不多这样子的长度，就是中卷15公分、20公分左右。所以中卷应该是等到小卷开始长大的时候，所以要等到再过1个月、2个月，是这样讲吗？对。所以中秋节那时候不是就很多透抽嘛？对，就差不多那时候就长大，差不多我手背有这么大，30公分。就中秋节的时候透抽就长成辛蒂的这个手背的长30公分左右，30公分、35公分。我记得中卷就让人家比较尴尬了，就比如说中卷到底要不要洗呢？中卷就要对不对？对，我会就是超过那个盒子之外，我会希望它就是你可以，因为这时候去内脏也简单了，对，你就拿一把拉出来，拿一把剪刀，直接就把它剪开，拉出来就好。我是每次都是赌博用拉的，看有没有拉断。它会断吗？一拉断我才要打开。对，就是你可以用剪刀。就每一个人的这个清洗的方法不一样。对，我记得以前我们就比如说在不一样的季节，我真的是没有注意到，可是现在辛蒂讲起来才想到，就是每一个月份的确会吃到小卷、中卷跟透抽，就是大卷。然后呢，料理的方式也不一样。对，我自己还蛮喜欢中卷的，因为中卷开始肉厚了。对，对不对？然后把它清干净之后，都会把它切片，然后用一种快炒的方式，可是不要撕膜啊。哦，对。对，大家也不要把中卷洗得太干净。很多人就是一定会把固执。一定要把皮剥掉，可是它的皮真的是可以吃，因为它不是鱿鱼，也不是花枝，对，咬得动，对，所以它的皮其实是不阻碍的。那有皮有颜色红红，其实炒起来是特别漂亮。那等一下，辛蒂，我偷偷问啊，小卷、中卷、大卷有墨囊吗？有啊，有，他们也有，对，但是就是比较小。所以它不是墨鱼啦，不要想说收集起来可以炒一盘面，要收集很久，要收集很久，对不对？给大家介绍。可是问题是，辛蒂，像比如说，当你在面对透抽跟墨鱼，还有鱿鱼，鱿鱼不一样，对不对？不一样。当你在面对这3种这种八足类，你们是讲八足类吗？还是有一只是十足？八足类，你们会怎么讲？那个谁，那个就头足类。对，当你在面对这个头足的时候，你的料理方法都会一样吗？不太一样对，来分享一下。像鱿鱼的话，其实我们是比较少吃到鱿鱼这样子，都是干的啦。对，但是鱿鱼有生的。那像我妈妈就会把鱿鱼，就是因为鱿鱼它也会比透抽还要轮一点，所以你在料理鱿鱼的时候，你在边边角角，你必须要就是去剪那个刀花，就是刻一下刀花，让它比较好入口。那像我妈就会拿来煮油崩啊，就是油饭。新鲜的鱿鱼拿来煮油饭？对啊。来分享一下，就一样炒，先把它炒起来，就像猪肉一样，先把它炒起来，然后油饭差不多熟的时候，再把它拌下去，再蒸一下。不是用干的哦，不是用干的，是用新鲜的。它会切的比较细吗？它就是一样切成透抽这样一片一片，只是它边边就是会切开。对，给它，你知道帮助咀嚼一下。所以鱿鱼是这样吃啊，墨鱼呢？墨鱼就是花枝啊，就是花枝嘛。那花枝的话就是会拿来卤啊，或者是拿来就是切薄片，然后做那个很多人做的生炒花枝。因为其实这里面其实是花枝的身体最厚的，对，它身体真的很厚，所以你一定要切刀花，切大概2/3厚都可以。然后你这样去炒，或者是拿来炸也很好吃，这样子。像日本天妇罗的那个就是用花枝嘛，因为一定是花枝浆。
没有听过有什么透抽姜或者是鱿鱼自己做姜是可以啊。还有啦，你教大家做零嘴啦，因为我知道呢，有蛮多人呢，每次去夜市都喜欢吃烤鱿鱼。我们有可能在家里自己做烤鱿鱼吗？因为听众朋友在上一次辛蒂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的时候，已经学会做了一夜干，这个跟一夜干的概念是一样的吗？烤鱿鱼是硬硬的那个鱿鱼吗？那个而且烤起来很香啊。烤鱿鱼的话，我觉得就是你可以比如说像先浸过干的鱿鱼，先浸过米酒。还是要用干鱿鱼？对，你没有办法用鲜的。你想要做鱿鱼丝的话，对啊，就自己看电视一直撕啊。对，然后你就把它剪得细细的。我很久以前在新合发的粉丝团有用它跟那个我自己做的乌鱼子的那个酱去结合，就是你把它腌制过之后，它变软软的，然后这时候你可以看你要什么味道，酱油啊、辣椒什么，就让它浸一下，然后变软软之后就一丝一丝的，你就把它摊平在烤箱里面把它烤熟。像这种干鱿鱼有基本法吗？还是说像这种干鱿鱼有挑选的准则吗？因为老实讲，这个鱿鱼干越来越贵，对不对？对，以前都还没有那么昂贵，对，是不是？其实，在挑的时候，你就是看表面，就是有没有那个很奇怪的斑点，像它这样子有没有深沟这样子。那其实一般来说，它其实不太会坏掉，因为它已经是没有水分，很干很干。还有闻一闻它的味道，闻一闻，对，因为它的味道真的闻起来就是有一种鱿鱼味吗？就是你沉香，对，你知道它不是那种腥味，不是腥味，对，那它闻起来就是那个味道。那当然就是它有分，他们是有分那个叫什么干度，有的就是没有到晒到很干，有的比较湿，对不对？对，就是这些分别这样子。对，那就看就是大家想要做的料理是什么。所以我可以先把它形状剪好，然后把它腌。你的意思是说用乌鱼子酱？可以用米酒。先用米酒，对，把它湿润一下，对，稍微去一下味道，然后看你想要沾什么酱，就把它刷上去，然后拿去烤。这么简单，然后就可以把它收集成一罐，或者是我妈有时候会把它发一下，让米酒发一下，然后去揉吧。肉吧也不错，对，去卤肉这样子，就是你的那个一锅卤肉里面会有鱿鱼干这样子，其实它越卤它就是会越发嘛，那其实口感也很蛮好吃。这个听起来有一个进行式第一次卤肉的鱿鱼干是硬的香的，然后卤到最后你知道它是软的，对，就是口感会每一次吃是不太一样，会有一个变化。好，我们要先休息一下，进一段广告，再回到节目现场。好，过来好，最后一个鱼。最后一段6分半哦。好，来，好，准备来了，3、2。你所收听的是中广流行网超级美食家，我是主持人王瑞瑶。今天节目现场很高兴邀请到的是新合发的辛蒂，来跟大家推荐他们家怎么吃鱼，这个季节的鱼要怎么吃，还有他在幸福文化所出版的《渔家女儿的鱼鲜食帖》第2本的书。我们真的对不起辛蒂啦，因为已经到最后了，你知道吗？才要跟大家介绍这一本书，因为实在是有太多资讯要跟大家分享。刚刚辛蒂有讲说这个季节有一个鱼叫做飞鱼，你看我又很坏，我又翻开来，我发现它其实里面有介绍飞鱼。飞鱼怎么吃啊？我老是觉得飞鱼硬邦邦，可是我现在的确有在菜市场里面看到飞鱼，以前像飞鱼不会进到市场里，对不对？因为近几年有人就是像南方那边，或者是有一些人就开始慢慢在推广飞鱼。那其实新鲜的飞鱼，它的鱼肉真的很细致，然后也很好吃，只是就是它刺真的很多。所以以前不知道怎么吃的时候，就是把它晒干，然后拿去。像日本人，像有日本的客户，他专门来就是我们工厂，他要收飞鱼。他们要回去做黄金高汤什么意思？我不懂，因为我知道有的像前一阵子日本人有流行那种鱼介拉面啦，就鱼介系的拉面，然后他们就会讲说他们里面会放飞鱼干来熬汤，可是你说他们做黄金高汤用飞鱼，就是飞鱼，因为像一般我们知道高汤都是用柴鱼嘛，对不对？柴鱼就是煎鱼去做的。对。那飞鱼的话，因为它的鱼肉还有它的油脂度又比那个煎鱼更低，所以它本身如果把它晒干的话，它本身那香气是非常够的。所以日本人觉得最好喝的高汤其实不是柴鱼，是飞鱼，所以是肉的味道，不是油的味道。对，因为这样讲做柴鱼做高汤的鱼不能肥嘛，它要，而且飞鱼一直飞，
在海上，你知道像健将一样，哪里有休息的时候，哪有肥油啊？然后它小小的，所以它的香气，它本身有一个香味这样子，所以它去晒干，然后熬成高汤的效果是非常好的。那可是问题是，辛蒂，你们自己在家里，你们应该是有机会吃到新鲜的飞鱼，是不是？那你们都怎么吃？就剖半啊，像剖半，然后像这样子，然后就去拿盐巴放一点姜啊、盐巴、米酒，就来去吹啊。哦，是用真的用真的啊，因为这时候你最能吃到它的，只要是新鲜的鱼，什么鱼都可以蒸，青鱼也可以蒸。所以等于是在这一季节，你们其实会出新鲜的飞鱼吗？还在尝试？因为我要讲啊，因为飞鱼其实不太想，因为飞鱼有2个翅膀，就是因为它取次是比较忙，对，要推广，然后需要时间这样子。对，这个曾经有想过，但是真的就是如果说可以把它鱼刺去掉的话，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鱼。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消费市场的力量，就消费者的力量。如果听众朋友在菜市场有看到新鲜的飞鱼，不妨你知道尝试一下，认识一下，因为你看到飞鱼就知道这绝对不是进口鱼，对不对？它季节到了真的很好吃。对呀，这个就是我们台湾自己的鱼。那如果它的新鲜度够的话，不妨就按照辛蒂所说的，用蒸的方式来尝试一下飞鱼的味道。可是我看大部分大家所接触到的飞鱼都是晒干的。对啊，我觉得我去那个日本菜市场有好多晒干的飞鱼，那是台湾进口的吗？日本有飞鱼吗？有，因为飞鱼也是洄游性的，比如说像靠九州啊，飞来飞去，九州啊、冲绳那边也都会有飞鱼。因为我看他们飞鱼的量很大。对啊，我们台湾反而。然后它超市一样就把它做成一夜干，可是可能有的没有很干，就是它是那种半制品，就是盐制品这样，应该说叫盐制品，就是浸过盐水，然后稍微沥干，然后就装一个透明的袋子，然后整尾的，对，就在超市嘛。这种回去这样烤一烤就很好吃。天哪，这个东西有可能变成我们的商品吗？因为你知道我们现在在台湾看到的飞鱼，都是干巴巴、很硬，有人把它拿来烧肉。我曾经在台东有看过有人把它加酱油，然后跟肉一起红烧。对。可是我觉得这个还是没有真正认识飞鱼的味道啦。我这样讲对不对？对。可是飞鱼会适合把它拆碎拿来拌饭吗？这个挑刺可能有点麻烦。对，挑刺有点麻烦这样子。那我觉得就是整尾新鲜的，然后做成一夜干的方式、盐制品的方式、薄盐的方式，其实是还蛮适合的。还有在熬汤的时候有经验分享吗？比如说飞鱼干，台湾的飞鱼干适合拿来熬汤吗？日本人都拿去买了，买回去我们可以吗？台湾的尺寸的飞鱼干其实是还蛮大的吧？对啊，像这种不太适合。那像日本它会收这么小的。我知道，我有看那种很小，对，很小，对，所以是不同的，对不对？因为它大小熬出来的味道就会不一样。对啊，好，今年辛蒂你们还有出鬼头刀的鱼片吗？鱼片鱼柳有吗？都会有，有。听众朋友有试过吗？有买过吗？有在家里可以感受到法国米其林餐厅，还是法国这种高级的这种餐厅里面的这个煎鱼排，你知道这种鬼头刀净肉的这种味道吗？大家其实有享受到吗？而不是只有认识鬼头刀的鱼丸。这个鱼排卖得好吗？有推广出来吗？有。鱼排以前可能没有人知道这是什么，然后现在因为无刺嘛，对，再来就它整块，其实你带便当或者是你做任何料理要把它拆散，其实它都很方便这样子。你在面对鬼头刀的时候，你都最常怎么吃？你们家小孩最爱怎么吃？其实我很喜欢蒸鱼。真的还假的？我什么东西我其实鱼我都最喜欢蒸，因为对我来说我觉得最省事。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它的营养是比较完整的。然后因为它比较柔柔软软，我觉得我家小朋友还蛮喜欢的。不是因为我觉得有可能大家在传统印象会认为说这个鱼不够肥，如果拿来蒸的话，会不会吃起来粗粗的？对不对？它是粗粗，它的肉本来就粗粗的。所以你要接受它的粗粗。就是其实每一种鱼的。每一个人的肉质都不一样，每一个人。好，像我知道了，我知道王瑞瑶是美女，对不对？不是辛蒂是美女，应该是每一个女人都是美女，是每一个男人都是帅哥。我们是要放宽这样子的尺度，对不对？对，用一种接受它的本质的样子，对，是不是？你不能吃鬼头刀，你硬要觉得它像鳕鱼一样嫩，对，不可能。好，也是给大家认识台湾鱼，大家要加强我们对于在地鱼种的食的教育。谢谢辛蒂来到我们超级美食家，听众朋友要去买书哦。
瑜伽女儿的鱼鲜食铁2幸福文化。谢谢辛蒂，下次再来，谢谢拜拜。拜拜。